亲爱的阿母，请你听我讲，彼暗毋是要管，是心内真惊吓。手机线收起来，目睭爱歇困，惊你老了看袂清，记忆慢慢褪烧去。阿爸嘛爱听电视，毋免看通宵。身体若顾好，幸福才会久长。一句一句，拢毋是责怪，只是希望咱一家日日拢平安。细汉时是恁牵我命，大汉后换我牵你慢慢行。岁月渐渐换了方向。我伫台东日子为生活打拼，感谢阿爸阿母放我异乡，这头路有代志一定爱对我讲，毋免惊，阮的心会烦。身体做袂，目睭看袂着，大一步当着挡着坎坷路，我毋愿迄款的心酸发生伫咱的身躯。50岁啊，才知爸母恩，48岁开始学人生，退休也有10外冬，健康就是咱最大的存款。毋惊岁月慢慢行，惊的是身边的人无法度相伴，所以简单一开始，咱互相提醒，互相疼惜。是互相一双的外口，阿母才放心，阿爸才安心，有伊有我有一个家，就是人生上大的富贵。细汉你牵我，大汉啊我牵你。